巧克力搭积木手工 DIY。今天阿忠化身为工程师了哦，这样挤到这个里面去了，差点乱搞不住了。这个把它挤到这里面去，等一下要和一下的。哎，挤巧克力让我快乐，挤呀挤，挤呀挤，挤呀挤，哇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3种巧克力混合，来镜头前面展示一下，我瞬间就像一个合格的泥瓦工一样了。哎呦，它这个水槽这么小一点点，这个水槽这么小一点点，哎呀，我这个杯子好像太大了啊，串稀了，串到旁边啊！赶紧给它弄回来，赶紧给它弄回来，这个不能倒太多啊，它这个水槽太小了，太小一点点了，全部都拉满满了，哦，不是，全部都放满满了，全部给它弄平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模具给它盖上去了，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冻它个24小时。Later， 我给它冻在冰箱里面冻了1天1夜，现在要见分晓喽！打开，啊，完蛋了，拖都拖不出来喽。可能我掺水掺多了，我只能用它里面搭配的这个硬糖来搭一下积木。本来是可以做一个豪华花园的，我来尝一下这个糖吧。这个糖也不是很好吃，我的豪华花园没有了，好惨的阿忠啊！下次叫上我闺蜜一起做吧。好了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